1月11号，我在这个航程精改这个改装了一辆塞纳，花费了总金额9万3。那车多少钱？车子落地的话，差不多26左右。新车？对，买的全新的车。那你要花9万多改啊？这个买来嘛，这个车本来就是家用的，想用的更舒服一点，所以说花的代价也挺大的啊。这个好好改了一下。车辆定制升级加装合同里，乙方是杭州航程汽车服务有限公司，改装清单包括前排、中排、3排、包覆、隔音、外观几个部分。朋友推荐嘛，我当时年底了，赶时间。赶工期嘛，我就说那早点决定好，就早点改好了就可以开回家过年了。因为老板的话，也是一个年龄比较大的啊，他该赚的钱都赚了啊。现在呢做这个都是个人爱好啊，就是说出于朋友啊给我打个折扣，蛮便宜的，也不赚什么钱，我就冲这句话我就直接下单了。内饰的话改了航空座椅啊，这个沙发床，然后这个星空顶。然后一些内饰做了一些简单升级，然后外观呢改了一个卡地亚的包围，加一个这个大灯，前后大灯都改了。回去之后发现这个车子开着哪不对劲，到处都是异响，沙发床呀，包括航空座椅呀，包括那个水晶挡杆包括那个冰箱扶手，反正外观大灯啊，全都有异响。你去碰它，它就咯吱响。王先生说，这些异响在颠簸的路段会尤其明显。他开着车带记者在市区道路上体验了一下。是那后面那个声音吗？对，稍微一压一下就会有声音。我们买来之后基本上就没怎么开基本上都是每天在修车的路上。改装车不是我一个，全国所有的都会有这样那样的小问题。既然是改装，那我们呢就是2年质保呢，就是你有什么问题，我帮你就是协调厂家也肯定处理好。他的车放在这里，检查。隔音重新补，然后包括航空座椅重新给它换掉，之后厂家重新订航空座椅过来给它换掉，是不是在做？除了这些改装的配件，王先生还有一些安全方面的担忧。卡地亚包围呢，它里面有包含了机盖啊，包含了这个防撞梁前后包围。他当时我跟他说的是只改这个外观，把这个之前原厂的这个保险杠拆了之后换一个更漂亮一点的保险杠装上去，但他没有跟我说他要动我防撞梁，就下面这根银色的防撞梁改了副厂的。那跟之前有什么区别？那它大小不一样，那材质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材质的。假如说撞了之后里面人员受伤了，那厂家认不认？你把安全结构私自更改，对吧？然后另外一方面，保险理不理赔？原车防撞梁呢，它是拖出来这么一截，用不上去的。所以厂家是整套过来的。你这个产品生产厂家，他做了这个产品，国家要不要质量质检的？要不要防撞测试的？人家都有质检的，我一个小店，我去管这些事情干嘛呢？所以我跟他这样的，他可以换回去。我们不是不给他换，他给他换，就拆掉原厂的又给他换回去。对啊。王先生不认可曹老板的方案，他已经不想继续维修了。把我这个防撞梁的折旧价赔给我就可以了，然后改装费全部退给我，车子你全给我恢复原样。我不要了这个改装。你要变成原厂的配置。对，是的。这是定制产品，你怎么恢复呢？你定的行业，你什么颜色、什么尺寸都自己按照你的车型定的东西。然后另外当时我让他开发票因为我这个外观改了，我想买个保险，保险公司让我提供发票，他说这个只能给我开1到2万块钱的，他说开的话你要补我税点。你现在提出发票的事情，我就说了，我们发票可以开给你，不要补税点。现场双方没能谈拢，王先生说后续会再协商。181黄金眼记者报道。